姐，慢点，姐。你怕什么？这小灯一开，别人还以为我们是检查呢，多别扭！坐好了，我要开始炸街了。那同志，有人？怎么又是你？你不查酒驾的吗？你又没喝酒，你心虚什么？哦，对对对，那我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灯？天黑，我的 LED 大灯坏了，开一下那个，照一下我不太光明的未来。今天怎么换两轮了？那驾驶证不是因为喝酒被扣留了吗？本来今天准备偷摸开的，我怕出门撞见鬼，撞见您，所以不敢开。你的思想有点问题。你的想法有点多余。不过我跟你讲，刚才我过来的时候，好几个都看到我，立刻掉头的，估计是酒驾。来回来，你赶紧去查，我这也是无心插柳柳成荫，有心刊登成功程呐。你操心操心你自己吧，你这都违法了。违法违法，今天我违法，我跟着苗红小白菜一个，违的哪门子法？你违反的是《道路交通安全法》《江苏省电动自行车管理条例》第几条？你不仅逆行，还违法载人，不戴头盔一路按喇叭。我带人那是下级言肉助人为乐，我不戴头盔是一视同仁只有一个，我按喇叭是月黑风高喇叭尾号，你为什么就不能越过我不羁的邪威，多看我内心的柔美呢？逆向行驶罚款20，未按规定佩戴头盔首次罚款20，不按规定载人罚款20、啊、是不是非法不可？要罚。那熟人的给我便宜点。遵纪守法才能避免处罚，你这怎么还讨价还价上了？我们也见了好几回了，俗话说一回生二回熟三回四回如手足，咱们一母同胞这么多年。哎，谁跟你一母同胞啊？我们的关系还没有到那种地步，你可不要越界啊。哎呦我的妈，我工作3天吗？天天累死累活，披星戴月才回家，你这一罚原本想整个啤酒小烧烤，现在只能煮个速冻小腿脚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做人一半装傻一半装样，从此大路朝天各走一边，你能做的人家正义小警察，违法乱纪义正言辞查一查，我呢你让行人刹车按遵守交通最规范，你不为难我不摆烂，你给机会我好上岸，行不行？人才就聊不出一点感情，叫叫叫叫叫。我也曾经憧憬过，后来没结果，只能靠一首歌真的。带好他安全回家。是用那种特别看牙的喉咙唱着。